请薛之谦来中国好声音当导师，绝对是节目组最后悔的一件事，因为他们怎么也没想到竟然有转定费收买不了的人。其实当初在明日之子的舞台上，薛之谦就已经赌上前途对抗过一次黑幕了。当年资本一路力挺一个二次元虚拟偶像赫兹，甚至在一场关键的晋级赛中还偷偷找到薛之谦，希望等下比赛的时候投赫兹一票，让他不要输得太难看。薛之谦本来没想这么多，乖乖按照节目组的要求把票投给了赫兹，但等到公布结果的时候才发现自己被节目组摆了一道，杨幂赛道的实力选手就因为一票之差输给赫兹惨遭淘汰。这也让薛之谦感到非常的愤怒，也不顾现场是不是还在直播，直接披露出节目组的暗箱操作。他们告诉我不要让赫兹输得太难看，所以要我投赫兹一票，现在反而让赫兹晋级了，我觉得我有责任。虽然节目组已经紧急掐断了直播，但还是有现场的观众将视频发了出来，正义的网友纷纷站在薛之谦这一边。最后迫于舆论压力，资本才不得不淘汰了赫兹，宁愿得罪资本也要维护没有背景的选手。不得不说薛之谦真是好样的。而今年薛之谦又以最低报酬卧底进入中国好声音，无数人期待薛之谦掀翻那个舞台的遮羞布，但没想到仅过了三期，老薛就被制作组针对了。中国好声音最新一期直接不演了，先是没等潘玮柏案件就控制座椅转身，接着周华健也是神情尴尬苦笑转身，刘宪华转身后的表情看起来也不是很高兴，薛之谦一句话更是彻底揭下了好声音的遮羞布。你知道我们在背后干嘛吗？我们在商量谁转。从什么时候开始好声音导师转身是需要商量的，而不是被选手打动主动拍灯。再让我们来听听这位选手唱的怎么样。把胸也光的不动，把招也在弄，覆水难收。可以听出他有故意展示一些自己的高难度唱法，但整体听感还是差点意思。一曲完毕，所有导师都面露难色，直到表演结束后也没人转身。本来按照节目规则，唱完之后没人转身就要被自动淘汰了，但这位选手看起来却非常胸有成竹，也不忙着下台，仿佛认定一定会有导师为他转身的样子。而导师们在后面也慌了，周华健更是左右转头质问其他导师怎么还不转身。你们不转，言下之意好像在说之前说好的这个要拍的。而面对周华健的质问，其他三位表情也非常痛苦，最终还是四位导师里年纪最小的刘宪华转身保下了这位选手。按照节目的规则，选手成功晋级后，几位导师要依次进行点评，但让人没想到的是，在这位选手的点评环节，薛之谦却没有任何镜头，包括后来这名学员与另一位 PK， 薛之谦也依然没有镜头，连续两轮没有镜头，其中的内幕已经很明显了，一定是薛之谦说了什么，让节目组不得不把他的镜头剪掉。更有网友爆料，薛之谦因为黑幕和节目组吵架，不仅镜头被剪，吃饭的时候也因为薛之谦有痛风，结果节目组几乎准备的都是海鲜，真的是让人气愤。直到如今好声音接连被爆，才明白刘欢这番话有多心酸。深深的了解，这一次有很多其他的因素影响到了很多对他的印象，但是从我这里来讲，我始终坚信他是一个能表达自己内心的、有能力的好的歌手。我希望大家未来关注他，希望大家爱护他。我不希望我们中国缺少一个有表现力的好声音。这个叫做徐海星的女孩在盲选环节凭借一首李玟的自己成功吸引了所有导师的注意，最终徐海星成功加入刘欢战队，在节目播出之后更是热度不断。本以为这是一件好事，但没想到却变成了节目组拿捏他的筹码。看到徐海星人气高涨，节目组马上来找他签约，还谎称这是刘欢老师的公司。徐海星虽然涉世未深，但在签约仪式上还是非常谨慎的，马上去询问了刘欢老师的意见，没想到刘欢老师却说这根本就不是他的公司。徐海星听到刘欢老师的话后也明白了原委，立马就拒绝了签约，但没想到这却成了他噩梦的开始。不久之后，网络上突然爆出他的大量生活照，还有许多自称是徐海星同学的人疯狂爆料徐海星的私生活，
甚至连他已经去世的爸爸都被拿出来大做文章。徐海星没有靠山，也没有背景，面对这种情况根本就没有反击之力，马上就被舆论淹没在没有成功翻身，在参加晋级赛时只得到了全场最低分，最后惨遭淘汰。刘欢虽是徐海星的导师，但面对这一切还是无能为力，只能揽着徐海星的肩膀不停地安慰他，告诉观众千万不要被舆论蒙蔽双眼。好在如今一切都真相大白，蓝台好声音和灿星的好日子迟早会到头的。